哈利路亚！亲爱的弟兄姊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这本书中10月9日自己点火的悲惨这篇灵粮。本篇背诵金句：以赛亚书50章11节。凡你们点火，用火把围绕自己的，可以行在你们的火焰里，并你们所点的火把中，这是我手所定的，你们必躺在悲惨之中。人们在黑暗里寻找火把来点火，让自己置身于亮光中，本是十分正常的事，但先知却以这个比喻来对那些在黑暗中想方设法自救却不跟神求救的以色列民提出严重的警告。先知说，他们这样的行为就像自己点火，用火焰与火把来围绕自己，除了躺在悲惨之中，全然无用。今日的我们常常跟以色列民一样，总在遭遇患难试炼时急着为自己找出路，就是静不下心来祷告，求神为我们开路。其实耶和华的膀臂并非缩短，不能拯救，耳朵并非发沉，不能听见，但你们的罪孽使你们与神隔绝，你们的罪恶使他掩面不听你们。我们本该让神来施行拯救，可是我们总是自行筹划，或在罪孽中单言，不愿自拔，或是宁听亲友专家的建议，也不愿聆听神的声音，以致自寻烦恼，又白白受苦。所以千万不要用自己的聪明来谋算如何逃出昏暗与试炼，只有等候神的时间与方法，照着他的旨意成全，才是最妥当的解决之路。当将你的事交托耶和华，并倚靠他，他就必成全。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不可倚靠自己的聪明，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认定他，他必指引你的路。因为你筹划太多以致疲倦，你所劳神的事都要这样与你无益。如果我们选择像以色列民那样设法自救，必自寻苦路到像碎秸被火焚烧，不能救自己脱离火焰之力，那就太悲惨了。神是创造者，我们是他的儿女，他必对我们负责到底。神有神的时间表，我们拨快或拖延了他的时间，只有让自己受苦。就像花儿不到开花的时候不会开，果子不到长出的时候不结果。我们若想干预或提前做什么，只有让花果提早结束，生命凋零枯萎而已。让我们学会凡事交托，放手吧。